真相捕捉是一部备受好评的悬疑剧，豆瓣评分高达9.0。本剧的男主角孝恩是一名英国士兵，6个月前他因被指控在战场上杀害俘虏而入狱，然而他始终坚称自己是无辜的，一直努力争取上诉，希望法庭能重审他的案件。在女律师汉娜的帮助下，孝恩终于获得了一次重新开庭的机会。尽管他的狱友都嘲笑他，但他仍然坚持穿上军装出庭。对他来说，这是他的荣耀，更是他的信仰。在法庭上，控方律师率先发动攻击，坚称孝恩在战场上枪杀了一名无法抵抗的俘虏，而这一幕恰好被队友头盔上的摄像机记录下来。律师追问孝恩是否知晓队友带着摄像机，孝恩回答不知情，但律师却认为他在说谎。律师认为孝恩在无情地杀害俘虏后，在发现队友头上的摄像机后，孝恩大声斥责战友，这被认为是为了掩盖他杀害俘虏的事实。然而孝恩确实无法解释自己当时为何会如此喊叫，因为他已经记不清当时的情况。就在此时，孝恩的辩护律师汉娜挺身而出，与孝恩的诉讼律师查理一同请求传唤一位新的证人。这位证人是影像行业享有盛誉的专家马库斯。马库斯在国家体育台担任了22年的资深传媒工程师，他开创了将摄像机嵌入门柱拍摄以及车内摄像头录播的方式。可以说，他凭一己之力革新了英国的体育节目。马库斯对各种影像摄像头了如指掌，对士兵头盔上的摄像机更是不屑一顾。他表示，这种摄像机的主要优势在于携带方便，但在影像录制方面的性能却并不理想，至多也就是 GoPro 的低配版，就算是送给别人，也没有人会愿意接受。朋友口无遮拦，开了一些低趣味的玩笑，这也证明了孝恩之前的想法。众人依旧觉得他是罪犯。孝恩很生气，几乎就要动起手来，却被众人拉住。好朋友小马哥还将孝恩拉到了洗手间，开导了一番，随后告诉孝恩，女律师汉娜很漂亮，两个人很合适，他应该趁机追求汉娜。虽然孝恩笑着拒绝了，但心中却觉得自己的确该做些什么。回到宴会，孝恩发现汉娜已经离开了，他急忙走到大街上，启动了车辆，想要寻找汉娜。而此时，一个诡异的镜头给到了不远处的一辆面包车，似乎有人在看着。孝恩一路寻找，终于在一个路口看到了汉娜，他准备乘车离开。孝恩喊住汉娜，向她表了白。汉娜笑得很开心，似乎她也很有好感。很快，两个人热吻起来。汉娜还精心地帮孝恩整理了衣领。公交车到站，二人依依不舍地告别。这一切也都被不远处的监控拍了下来。监控室里，胖胖的监视员看着画面，表情也由衷祝福的微笑逐渐变得惊恐，随后更是直接拨打了报警电话。萨顿南区西车站发现伤人事故，这边孝恩离开车站之后，也满面春风地回到了家，看着女儿的照片，听着爷爷睡梦中平稳的呼吸声，想着每天去学校接女儿放学的画面，孝恩觉得可能幸福安稳的生活真的要来了。可孝恩躺在床上还没睡一会，一群警察突然冲进了家中，以涉嫌故意伤人及绑架罪将他再次带走。镜头来到警局，坐在孝恩对面的是凶案组新调来的女探长瑞秋。瑞秋也不是个平常人物，之前在反恐中心干了数年，然后因为破获了一起轰动全国的恐怖案件而升职来到了凶案组。他很有实力，也很勤奋，白天勤奋查案，晚上与上司深入交流，已经是警界一颗冉冉升起的星星。在瑞秋的审问下，孝恩有些摸不着头脑，他不知道自己为什么又被抓了进来，更不清楚他们所谓的涉嫌绑架是什么意思。瑞秋看着他，不像说谎，也有可能是因为演技太好，于是打开了一段视频放在孝恩面前，而这段视频就是之前监控员看到的那一段。监控究竟是什么样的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从视频可以看出，孝恩开车追上了来到车站的律师汉娜，两人站在一起说了会话之后，开始亲吻，画面倒着很正常，两人就像是一对刚刚确认关系的情侣一样，你侬我侬，情深意切。但是在公交车到站之后，原本准备分别的孝恩却一把冲了上去，拉住了汉娜，似乎想要让汉娜再留一会。汉娜不同意，挣扎的想要上车离开。而此时的孝恩似乎爆发了人性中凶恶的一面，他死死地拉住汉娜的身体，甚至还一拳打倒了汉娜，然后拉着汉娜的脖子将她带上了车，扬长而去。
看到这里，孝恩很是震惊，他明明亲眼看到了汉娜上车，视频怎么会变成这样？孝恩莫名感到了一种恐惧，他想解释，他想抗争，他想逃离这一切。孝恩很激动，众人却担心他再次暴力伤人。于是此次审问到此结束。离开审问室，瑞秋正式开始了各项调查。他下令检查一遍孝恩的车子，看能不能发现汉娜的头发之类的。下属帕克也带着资料来到了汉娜的家中搜索，但种种证据证明汉娜昨晚的确没有回家。那她到底去了哪里了呢？难道真的是被孝恩绑走了吗？另一个似乎对瑞秋有着些许意见的黑姐也接到了命令，瑞秋让她去反恐中心调查监控，查查孝恩当晚离开车站后都去了哪些地方。毕竟车子里没有汉娜的踪迹，那他一定就是被孝恩带到了别的地方。结果出来了，监控显示孝恩当晚并没有直接回家，而是开着车兜兜转转，进入了一个没有监控的盲区，而这片盲区正好有这一条河。瑞秋若有所思，似乎觉得真相近在咫尺。是的，他认为孝恩一定是杀害汉娜之后，将她沉尸在了河底，于是就带着光头帕克前往河边。在路上，帕克看着孝恩的资料，表示孝恩离开战场后没有检测出任何后遗症，按理说他不应该会绑架杀人才对。但是瑞秋却认为没有检测出并不代表不存在，他认为孝恩一定患有精神类的病症，可能只是大脑自动屏蔽了他绑架杀人的记忆，所以才会表现得如此不知情，似乎在验证瑞秋的话一样。这边孝恩独自一人坐在地上，神情沮丧，脑海中却突然涌现出了一些陌生的片段，似乎正是与监控中他绑架汉娜有关。他很痛苦，也很迷茫，难道这一切真的是自己所为？瑞秋抵达河边，与早就再次等待的黑姐会合。水中搜查人员也正在进行搜查工作，想要尽快找到汉娜的尸体，却依旧一无所获。正当瑞秋满心烦恼的时候，他接到了一个电话，是上司艾德打来的。他告诉瑞秋，孝恩绑架一案的关键视频被撤销了。瑞秋不敢相信，带着黑姐一路冲回了警局。他找到艾德，想要询问理由，艾德却告诉他上级来人了，他们以国家安全为由，撤销了孝恩在车站绑架的视频，也就是说那段视频不能再用。想要起诉孝恩，还需要其他证据。瑞秋猜测来人是国家安全局，但他没有办法，只好尽快找到其他证据，因为按照法律，在没有证据的情况下，最多只能关押嫌疑犯24小时，而现在已经过去了19个小时。为了尽快破案，瑞秋让在河边寻找尸体的帕克加快速度，让黑姐前往公交车公司寻找当晚公交车的录像，自己则是来到了关押孝恩的房间。他对孝恩说：“我已经在你爷爷的靴子里找到了汉娜的 DNA， 你还是赶紧承认吧，这样也只是浪费时间而已。”孝恩没有说话，表示没有律师在场的情况下，自己不会开口。走出房间，黑姐打来电话，表示已经拿到了公交车录像，但可惜的是，其中并没有拍下打人的视频。现在只能希望帕克能找到尸体了。然而电话告诉他，帕克依旧没有找到尸体。瑞秋很焦急，他想找关系亲密的上司老毛帮忙，把孝恩的关押时间再延长一些。但老毛此时正在和妻子睡觉，看了眼电话也没有接。无奈瑞秋只好放出孝恩。孝恩离开警局，来到了前妻家。之前答应了女儿会接她放学，但自己却因为被抓放了女儿的鸽子。他觉得很愧疚，想要道歉，但前妻不答应，还把孝恩赶了出去。这边瑞秋回到家之后，继续研究孝恩的案子，却突然发现一个白发女人曾在视频证据被撤销之前找过上司艾德。他猜想这个女人可能就是国家安全局的人，视频证据被撤销可能也就是因为她。但瑞秋不确定，于是他找到老毛，想邀请老毛查查这个女人的身份。老毛却给他讲了一个故事，反恐组曾在一个酒吧装过一个摄像头，因为那里有恐怖分子准备集合袭击清真寺。行动前的一天晚上，他们强奸了一个女人，酒吧摄像头拍下了这一切，却无法作为证据，因为那样会打草惊蛇破，坏抓捕行动，而一旦清真寺失守，就会造成大规模死亡，所以一切个体在集体的利益面前都是可有可无的。瑞秋觉得老毛似乎在提醒他什么，
却没有猜到究竟是什么意思，而且他只想知道这个案子的真相。老毛没有办法，只好答应他先去查查看，却不敢保证一定能查出什么。镜头回到孝恩这边，孝恩找到之前和汉娜一起为自己打官司的律师查理，想要通过他找一些汉娜的线索。不过查理却表现得异常冷漠，因为他也认为汉娜是被孝恩绑架的，但由于没有证据，他也只能拒绝再做孝恩的律师。好在孝恩在查理办公室里偷了一张关于汉娜的信息名单，他来到好朋友小马哥家，将事情告诉了他，还想邀请小马哥与自己一起去汉娜家打探一番，因为他是万能开锁工。小马哥却有些犹豫，还问道：“你是不是因为战场后遗症才出现了幻觉？”孝恩很生气，因为他很清楚自己根本没有绑架汉娜。他站了起来，想对小马哥发火，但看到屋内小马哥的妻子和女儿，却忍住了没有说什么，转身离开了。没一会，小马哥追了上来，他为自己之前的话向孝恩道歉，表示自己愿意和孝恩一起去探查。这边瑞秋接到了鉴证科同事的电话，他表示孝恩的车子里没有任何汉娜的线索。瑞秋很失望，为了尽快查出真相，他派遣了黑姐去孝恩前妻家里，想要知道孝恩以前是不是真的精神不正常，有没有动手打过他们。前妻说道：“作为一个丈夫，他很不理想，但作为一个女儿的父亲，他很称职。至于动手，更是从来都没有过。”帕克来到了道路监控部门，找到了之前从监控发现孝恩动手的监控员。一番询问之后，他让监控员作为证人签下了名字。但在临走时，监控员告诉他，这个男人有些奇怪，因为一般的暴力事件发生之前，简单来说就是嫌疑人会事先有一些行为动作上的改变，但是在这起案件中，他却没有看出任何前兆来，所以他觉得有些不正常。但帕克却表示让他说出自己看到的东西就行，不要节外生枝。瑞秋正在查看孝恩被审问时的录像，录像里孝恩极力否定自己绑架了汉娜，看起来很激动。瑞秋甚至在想自己是否真的冤枉了他。电话响起，是老毛打来的。之前瑞秋拜托他查一下那个白发女人的身份，他答应了，但却没有查到。老毛建议瑞秋现在什么证据都没有，最好放手把案子移交给失踪部门。瑞秋没有同意，虽然还没有证据直接证明孝恩的罪行，但他有证据证明孝恩撒了谎。因为在孝恩的描述里，汉娜那晚分开之后应该上了公交车，但他手上的公交车录像里却没有发现汉娜的身影，由此证明孝恩在撒谎，他依旧有着极大的嫌疑。挂断电话，瑞秋来到监控室，想要通过监控孝恩找到些线索。很快监控就锁定了孝恩的身影，他此时正和小马哥坐在汉娜公寓门口的长椅上。同时瑞秋还发现了不远处私自监控孝恩的2名下属，他给黑姐打去电话，黑姐没接，又打给了帕克。帕克对瑞秋还是很尊重的，被发现之后直接把自己的想法说了出来。镜头来到汉娜公寓，孝恩和小马哥一起坐在了门口的长椅上。一阵犹豫之后，孝恩终于鼓起勇气进入了公寓。打开门，他走了进去，四处查看汉娜家里的情况。但没有想到的是，此时拐角处有一个男人偷偷地看着他。在孝恩进入卧室之后，果断冲了出去。孝恩一进卧室就看到了扔在地上的首饰盒，他感到了不对劲。按理说，警察的搜查应该不会这么粗暴才对。这时他听到了有人走出去的脚步声，他迅速追了出去，一路来到马路上。男人开启了车，孝恩也拦下一辆出租车，想要追上去。同时瑞秋从摄像头中看到孝恩从公寓跑出，还以为他想要摆脱监控，于是让帕克和黑姐跟了上去。司机与孝恩一边聊着天一边开车，孝恩担心司机跟不上，前面的男子一直催促着司机，却没有听进去。突然前面的车子一个拐弯摆脱了他们，孝恩急忙让司机转头追上去，但司机却没有听他的，而是沿着路径直开了下去。孝恩明白了，没有再喝骂，他问司机究竟是什么人，司机也不回答，只是说到了你就知道了。车终于在一栋房子前停了下来，还没等孝恩反应过来，一名身穿西装的光头男子打开了车门，邀请孝恩下车。孝恩看了看他腰间的枪，没有拒绝。瑞秋根据监控一路追踪着孝恩，当车子停下来时，他看了眼监控，告诉开车的帕克，孝恩在伊顿广场48号。帕克来到路口，
却什么也没看到。瑞秋以为他走错了地方或者没看清。帕克再次报出眼前的地址，非常确定眼前什么也没有。至此，瑞秋终于意识到了此案非同一般，自己明明亲眼看到孝恩走进了48号别墅，属下们却为什么看不到呢？他穿上了衣服，来到了现场。帕克和黑姐建议只要直接冲进去，就一定能拿到证据，但瑞秋没有同意，因为他还没有弄清楚这栋房子究竟是属于谁的。在这之前不能轻举妄动。孝恩走进房子之后，就被带到了一个房间，房间里显示屏上还有着另外一个房间的监控，其中一个男子还戴着头套走了进去。孝恩没有在意，没一会走进来一个老头，他自我介绍名叫弗兰克。弗兰克没有和孝恩废话，也没有解释这一切的意思，直接问道汉娜在哪。孝恩依旧不知道，弗兰克却没有耐心，直接让监控里的下属拿下了那个男人的头套。孝恩一看，发现那个人竟然是自己的好朋友小马哥。他猜测画面并不是实时的，毕竟自己已经经历好几次了。于是弗兰克下令让人切掉小马哥的手指。孝恩慌了，他恳求弗兰克放过小马哥，但是弗兰克却没有停下的意思。孝恩只好冲出了房间，想要救下小马哥，但外面一片昏暗，每个房间的门都一模一样。他没有找到小马哥的房间，反而还被弗兰克的下属直接用电棒制服了。外面帕克和黑姐还在监视着48号别墅，他们对上面的决定很不满意，觉得安全局就是在故意包庇孝恩，于是想到了一个办法，那就是把公交站的那段视频发到网上，让所有人都看到。迫于压力，他们一定会再次拿出视频证据。与此同时，瑞秋回到了警局，他找到专业人员询问看到的监控画面有没有可能是延迟的。那人告诉瑞秋，理论上来说是有可能，但事实上从来没有发生过这样的事情。瑞秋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，走出警局，他就接到了一个消息，孝恩案件视频被人传上网了。这件事已经真正地引起了上层的注意，通过会议决定临时成立专案组，对孝恩正式下达捉捕令。之前提到的一个白发女人找过上司艾德，然后上层就撤销了视频证据。这个女人名叫嘉兰，这次她也加入了专案组，以反恐队队长的身份与瑞秋共同破案。瑞秋表示，孝恩今天最后出现的地方是在一栋别墅里，嘉兰直接派出了行动队抓捕。专案组一路来到一栋广场48号别墅，瑞秋与帕克上前敲门，其他人准备随时冲进别墅。门打开了，开门的是之前接孝恩下车的男人，他表示业主不在家，不方便查看。瑞秋拿出了搜查证，直接让外面的队员冲了进来。地下室的孝恩也从屏幕上看到了瑞秋，他大喊道：“我在这里，我在这里！”但没有人听到，搜查队也没有找到人，无奈只好退出房子。瑞秋站在马路上，很是不解，走进去的孝恩为什么会消失呢？孝恩在房间里竭力嘶喊，瑞秋却依旧没有听到。弗兰克把孝恩带到车库，将他装进后备箱，似乎想要换个地方审问。但孝恩作为军人，反应能力一流，他砸开了车尾灯，伸手打开了后备箱，逃下车，逃脱了追捕。来到大街上，孝恩发现到处都是自己成为罪犯的消息，他只好用帽子挡住面容，找到之前法庭上为自己作证的影像专家马库斯。孝恩打开网上沸沸扬扬的视频，表示自己真的没有伤害汉娜，想要让马克思用专业分析一下视频。马库斯却表示这是实时监控，基本上不可能会有问题，如果有，那也可能是孝恩心理出了问题，再次被人误解成精神病。孝恩很生气，也很激动。马库斯以为他想伤害自己，往旁边靠了靠，但孝恩也没有做什么，直接离开了马库斯家。回到警局的瑞秋依旧对监控很不解，他找到女上司嘉兰，向嘉兰讲述了监控的问题，但嘉兰一脸的震惊，没有丝毫的惊讶，反而还劝阻瑞秋不要追究到底。瑞秋没有答应，因为此刻他意识到案子一定另有隐情。回到监控室，黑姐表示找到了一条孝恩之前形成的盲区，瑞秋却没有心情去查，只是将线索交给了黑姐继续查，因为他还想继续调查监控的事情。这时影像专家马库斯打来电话，表示有关于案件的事想和瑞秋说。瑞秋来到咖啡馆见到马库斯，马克思表示孝恩刚刚来过，想请自己分析视频，他觉得这个视频是实时监控，基本不会出错，即使有也只有一种可能，
那就是有人黑进了监控，导致看到的画面其实并不是实时的，甚至也有可能不是真的。从技术层面来看，这是有可能作假的。比如在视频中间有一辆公交车路过，不管汉娜当时有没有上车，造假者只要伪拍后半段的视频，就可以通过车子经过的画面隐藏衔接点，然后使用 AI 换脸技术，将半真半假的两个视频连接在一起，做出一个完美又无法拆穿的假象。听到这里，瑞秋愣住了，因为他想起了自己的成名案件，那个案件也是所谓的监控拍下了毒枭的会面视频。他记得中间似乎有一辆卡车经过。瑞秋回到办公室，打开毒枭会面的视频，果然也有卡车经过的画面。他看着视频一遍又一遍，想着被审问时孝恩极力否认的场景，想着上次嘉兰对自己的劝阻。瑞秋的眼神逐渐变得不敢相信，但他知道这极有可能是真的。孝恩离开马库斯家里之后，躲在了一个仓库里。敲门声响起，是小马哥。孝恩打开门，却发现小马哥的手竟然完好无损。他不敢相信，之前明明亲眼看到了小马哥被断指，现在怎么又没事了呢？小马哥也没有解释，直接把自己的车子给了孝恩，让他赶紧离开伦敦。与此同时，专案组也找到了之前孝恩经过的那片盲区，那里正好是小马哥的家，而小马哥车库的车也已经不在了。黑姐迅速向上司嘉兰汇报了情况和车牌号，没一会，监控就锁定了正在开车的孝恩。一声令下，全员开始实施抓捕行动。瑞秋也丢下了指挥工作，准备前往现场。这边孝恩还没离开多久，就收到了一条小马哥发来的信息，上面写道：兄弟，不要怪我，我也是迫不得已。很明显，小马哥也已经出卖了自己，孝恩现在只能靠自己逃出伦敦。很快后面响起了警笛声，警察正在赶来，想要拦下他。孝恩一路狂奔，在经过一条小路时，他拐了进来，无奈前面有铁丝网，只能停车。但在停车时，却听到后备箱发出了声响，似乎有东西在里面翻滚了一下。小恩心里有了不好的预感，他走上车，来到后面站立良久，终于缓缓打开后备箱，一个面色苍白的女人露了出来。看着这个已经死亡的女人，小恩愣住了，因为她正是失踪的汉娜。警笛声响起，警车再次追了上来，孝恩只好翻过铁丝网，准备徒步逃离，却被一名警察追了上来，两人扭打在了一起。孝恩甚至还被防狼喷雾喷中了眼睛。一阵打斗之后，孝恩逃入了路边的无人区。刚刚走到公路上，孝恩就遇见了瑞秋。瑞秋告诉他，并不是所有人都相信那段视频，因为自己曾经就看到过。孝恩在伊顿广场被人带走，但其他人没看到，还都认为是他看错了。瑞秋表示会全力帮助孝恩，但前提是孝恩得跟他回警局。孝恩当然不同意，趁瑞秋不注意，一把抢下了车子，想要离开。但离开之前也告诉了瑞秋，自己之前被捕不是在伊顿广场，而是在盖斯特广场。警车姗姗来迟，带上瑞秋再次进行追捕，却发现孝恩将车扔在了路上，自己则再次穿进了监控盲区。走出盲区，孝恩正准备想办法离开，突然一辆黑色汽车从旁边闪出，撞倒了孝恩。这边瑞秋看着已经确认为汉娜的尸体，正想带回警局继续调查，却没想到尸体反被其他区的警察带走了。理由是警车追踪孝恩来到了自己的管辖区域，而且汉娜的尸体是落在了他们的片区。无奈瑞秋只好让黑姐跟上，想办法将尸体运回警局。随后瑞秋又找到了关系亲密的前上司老毛，他询问老毛为什么之前撤掉视频证据的嘉兰会加入此次抓捕行动，甚至还对他上报的监控被篡改问题避而不查。瑞秋打开公交站视频，说出了自己与马库斯的猜想，但老毛却表现得很平静，似乎不为所动。看着老毛和当初与嘉兰一模一样的神情，瑞秋终于意识到了他们都隐瞒了什么。他质问老毛是不是早就知道了这件事，老毛没有回答，只是劝他不要继续调查。老毛离开后，瑞秋想打电话给影像专家马库斯，却发现无人接听。他没有在意，只是以为马库斯没有听到。然而马库斯此时已经遇到了危险。马库斯回家刚把东西放下，就察觉到了不对劲。他感觉门外有人，以为是孝恩又来了，喊了2声却没有得到回应。他赶忙锁好门，回头一看，却发现一个黑人男子站在自己身后。
紧接着马库斯倒地，生死未卜。镜头回到孝恩这里，孝恩从昏迷中缓缓醒来，发现自己在一辆车上，开车的是一个男人，前面站着一个拿着防狼器的黑人女子，想要检查他的鞋子。孝恩不敢相信他们想要逼迫男人停车，一时间轮胎摩擦声巨大，不平衡的惯性使两人跌跌撞撞。男人不得不告诉孝恩，他的鞋子里被人安装了追踪器，只要脱下鞋子就可以证明。孝恩半信半疑，看着女子从自己鞋垫夹层找出追踪器，他才松了口气。追踪器被扔到了路上，车子继续上路。不久后，一辆车停在了追踪器被丢的地方，光头男司机下车捡起了追踪器。警局这边，加兰电话响起，一个声音告诉他，孝恩将追踪器扔在了盲区。加恩表示知道了，随后挂断了电话，抬头看着面前的监控。这时视角转到监控这头，只见一个男人戴上眼镜，镜头缓缓后拉，男人的面容也逐渐显现，正是之前绑过孝恩的弗兰克。同时，瑞秋带着帕克一路来到了盖斯特广场。根据曾在监控中看到的画面，以及孝恩所说，二人找到了一栋别墅，门口里面，下属对弗兰克说道：“上官，他们找到的不是那栋假房子。”弗兰克想了想，让属下将两人放了进来。走进房间，看着坐在对面的弗兰克，瑞秋没有废话，直接说明了自己的来意，想要知道弗兰克这一方的身份。弗兰克却没有回答。瑞秋见状，直接离开了别墅。瑞秋前脚刚离开别墅，弗兰克就打给了加兰，表示瑞秋已经找到了自己，说明他已经知道了不少秘密。为了不破坏局面，必须要想办法弄走瑞秋。加兰想了想，答应了下来。在回警局的路上，瑞秋给帕克解释着，自己之所以会违背加兰的命令，为孝恩四处奔走，是因为他本来就是被陷害的，那段视频也是伪造的。帕克愣住了，因为他想起了当初警示员对自己说的话。二人来到道路监控部门，找到了当初报案的监视员。艾丽表示，一开始她的肩膀很放松，没有抬手，但是当公交车路过后，她的手抬起来了，而且十分的紧促，明显处于戒备状态，前后简直就像变了一个人。瑞秋没有说话，却更加坚信了自己的猜想。走出大楼，两人刚分开，瑞秋就接到了影像专家马库斯的电话，但打电话的不是马库斯，而是医院工作人员。瑞秋这才知道马库斯竟被人袭击了，到现在依旧还昏迷不醒。挂完电话，瑞秋正准备开车离开，上司加兰却带着黑姐来到了面前，以瑞秋私自派遣属下挪移汉娜尸体，破坏证据为名，解除了瑞秋的职务，让黑姐代替了他。瑞秋没有讲话，因为他知道自己已经查到了对方的底线，他们已经不允许自己再继续查下去了。另外一边，孝恩跟随黑人女子离开之后，通过交谈知道了她的名字叫艾尔玛。艾尔玛带着孝恩一路通过监控盲区前行，表示英国包括私人监控在内，一共有600多万摄像头，连上了网络都被国家监控着，就像小说1984中的老大哥一样。而且不单单只有监控的作用。两人一路行走，来到了一个酒吧，舞池里的人们都在疯狂地舞动着，孝恩却没有心思，一心只想找出事情的真相。艾尔玛却表示，到了时间，真相自然会被揭开。孝恩没有说话，却突然在人群中发现了一个似曾相识的人。他仔细看了看，发现这个人正是之前在汉娜公寓遇到的神秘人，于是追了上去，一路来到一个房间里面。一群人围在一起，似乎在讨论什么。令孝恩感到不可思议的是，曾经为自己辩护过的律师查理，竟然也在其中。查理对孝恩说道：“你一定想知道这到底是怎么回事。”查理打开了一段视频，和网络上流传的视频不同，里面的汉娜与孝恩记忆中的画面一样。汉娜与孝恩分别之后上了公交车，而并不是被孝恩施暴且绑架。孝恩看着视频，多日来的压力与心中的疑惑终于得到了释然。他气声说道：“这才是真的，这才是真的，我们可以将视频放到网上去，这样我就可以洗刷冤屈了。”查理没有立即答应，只是先给孝恩讲述了一个故事。故事里有一个特殊的部门存在，这个部门叫做绳千纠谋，简称纠正机构。纠正机构是一个全球性组织机构，他们的主要任务就是帮助各国制造伪证，以便于他们抓住一些罪大恶极。
却又没有证据制裁的罪犯。但慢慢的，有些部门成员为了利益，渐渐干起了栽赃陷害的事情。全球有很多无辜的人因此而锒铛入狱，其中就有在座一些人的亲人，甚至包括埃尔玛的哥哥费塞尔。纠正机构虽然是各国默认存在的机构，但普通人却不知道他们的存在。他们高高在上，俯视众生。查理等人自发组成了一个对抗纠正机构的组织，可以叫做反抗组织，其目的就是为了揭露纠正机构，将他们暴露在群众眼前。因此查理想到了一个办法，那就是使用同样的方法来陷害一名无辜的人，然后在社会热度达到最高的时候公布真相，将这一切都推给纠正机构，这样他们才会真正被曝光。他们的第一步就是想通过这种手段先救出埃尔玛的哥哥，然后再逐渐瓦解纠正机构，为其他人平反。因为枪杀俘虏事件使得孝恩一时之间成为了全国热度最高的人，所以他是执行这个计划的最佳人选。听到这里，孝恩还是没有想明白，那段视频又是怎么回事呢？镜头回到车站事故之前，原来汉娜也是反抗组织的一员。他们一开始就盯上了因枪杀俘虏而知名全国的孝恩。汉娜与查理作为律师，自然不能让孝恩一开始就因枪杀俘虏事件而入狱，不然后面的计划无法进行。于是汉娜和查理竭力为孝恩辩护，最终得到了孝恩无罪释放的结果。同时，组织里的其他人也在开始组织拍摄。孝恩被无罪释放举办庆祝酒会时，在酒吧被小马哥拉入洗手间。之后，计划就已经正式开始了。汉娜故意离开了酒吧，随后孝恩出现时发现汉娜不在，又得到了查理的提醒，迅速开车出去寻找汉娜。而开头隐藏在角落的那辆红色汽车，正是反抗组织用来监视孝恩的。他们通过反复预测和孝恩的监视，确定了孝恩追到汉娜的时间与地点。汉娜还将两人最终交谈的位置定在了车站的第3根柱子旁。甚至就连孝恩穿上军装，开着车子来到车站都做好了准备，因为他们已经提前拍好了25套不同的方案，无论有没有车，车从哪个方向驶来都不会有问题。但当孝恩真的来到车站第3根柱子时，意外还是发生了。通过监控显示，孝恩在与汉娜交谈时衣领是竖起来的，而他们恰恰没有想到过这种情况。此时离公交车抵达车站只剩下几十秒。因为孝恩是一名侦查能力极强的军人，为了不被他看出来，汉娜索性也没有佩戴耳机，导致众人现在也无法通知汉娜。难道计划真的要因为一个衣领而失败？就在众人一筹莫展时，镜头这边的汉娜终于也注意到了孝恩的衣领。恰好孝恩表白完毕，汉娜顺势吻上了孝恩，双手在环抱他的身体时，自然抚平了衣角。公交车到站，汉娜道了一声对不起，然后上了车，同时合成视频覆盖监控，传到了道路监控部门。这也就有了影片开头监视员神情惊恐的场景。时间回到现在，查理表示一切都在按计划进行。汉娜离开之后，也在一处偏僻的地方躲了起来。只要这起绑架案件引起全国注意，他们就可以让汉娜现身，证明孝恩的清白，从而揭穿纠正机构的存在。但没有想到的是，孝恩的绑架案还未传开，视频就被警方高层截了下来，不允许作为证据使用。虽然后面视频被传上网，再次连接上了他们的计划，但最大的麻烦也因此出现了，那就是汉娜真的死亡了。镜头来到瑞秋这边，瑞秋在帕克的帮助下找到了那晚真正公交车的录像。从录像中可以看出，汉娜的确上车了，由此证明孝恩真的是清白的。瑞秋找到曾经关系亲密的上司老毛，看着瑞秋拿出汉娜上车的视频证据，老毛也说出了自己所知道的一切。原来当初警局接到报案后，瑞秋就带队来到了案发现场。为了能识别监控视频里的两人身份，他将视频发给了曾经工作过的反恐部门，也就是老毛所在的部门，希望让以前的同事帮忙面部识别一下两人的身份。身份识别成功，但其中一个同事却发现了不对劲。根据多年来的办案经验和他所知道的汉娜特殊身份，让他觉得事情没有这么简单，于是将事情上报给了老毛。
老毛接到消息后，立即组织警局高层开了个视频会议。视频中的另外2人正是加兰与弗兰克。从3人的对话可以得知，3人都知道纠正机构的存在，而且伦敦纠正分部正是由弗兰克管理。他们也早就知道了反抗组织的存在，也知道汉娜正是其中一员。此次绑架案极有可能是反抗组织针对纠正机构的手段。为了保护纠正机构，老毛当机立断，建议立即撤销视频证据。只要视频被撤销，肖恩就无法被起诉，事情也无法闹大。不管反抗组织是如何准备的，他们计划都会被强行中断。因此也就有了后来加兰找到瑞秋上司艾德的场景。老毛的办法很有效，成功斩断了查理等人准备的后手。但令他们没想到的是，在调查过程中，黑姐和帕克不满上司的决定，竟然私自违规将视频传到了网上，导致事情被公开在了大众面前。为了给出一个交代，贾兰不得不临时组建一个专案组，专门针对肖恩绑架案件进行调查。这边汉娜等人起先还为了视频证据被撤销而担忧，还特意派遣了一个组织成员去汉娜公寓拿些首饰，准备放到警察搜索的盲区盒里，借此让警察找到其他证据，从而把肖恩案件闹大。因此才有了肖恩在汉娜公寓遇到神秘人的故事。但他们也没有想到的是，视频竟被传上了网。不过这也正是他们愿意看到的。计划又回到了轨道上，接下来只要静静等待即可。汉娜也安心地住在了这栋偏僻的房子里。只要肖恩被起诉，他就可以随时站出来。然而3位高层这边，他们已经调查清楚了反抗组织的计划，但视频被传上网，也彻底打断了乙方的应对措施。弗兰克表示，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将错就错，把假案变成真案，这样才能彻底切断反抗组织的后手，保证纠正机构的隐秘性。老毛与加兰猜到了他的想法，虽然有些不太赞同，但也没有阻止。晚上，汉娜独自一人在偏僻的房子里，正准备放水洗澡，却发现突然断了电，屋内一片漆黑。汉娜感觉不对劲，一路摸到监控室，慢慢看着各个房间的监控。当他看到监控室的画面时，却惊恐地发现自己的背后竟然悄无声息地站着几个人，背后的人一拥而上抓住了汉娜。同时，弗兰克的身影从暗中缓缓走出。汉娜 game over。镜头再次转回酒吧，看着门外追捕而来的警察，查理对肖恩说道：“现在唯一的办法，就是按照计划继续进行。你因涉嫌杀害汉娜入狱，而我们会在关键时刻放出真正的视频，帮你洗脱嫌疑。到时候你仍然是国家英雄。”肖恩却不愿意答应，因为现在包括前妻女儿在内，所有人都认为他是凶手。他已经失去了太多，不想再任人摆布了。众人准备撤离酒吧，突然肖恩一个猛子窜了出去，跟假视频中扮演自己的男人一同摔到了1楼。不顾身上的疼痛，肖恩猛然跑出了酒吧，避开了酒吧外包围的警察。正准备离开，却遇到了同样前来寻找肖恩的瑞秋。瑞秋告诉肖恩，自己已经知道了真相，一定会帮他洗刷冤情。现在最重要的应该是逃离此处。他邀请肖恩上车一起离开。肖恩看了一眼瑞秋，似乎不敢相信，但一阵犹豫后还是上了车。警局全员出动，都没有抓住肖恩。弗兰克很生气，准备用肖恩女儿引诱肖恩现身，却突然接到了一位不速之客。来人名叫杰西卡，是纠正机构上层派来的。上层表示对弗兰克的办事效率很不满意，于是派来了杰西卡，让2人共同办案。瑞秋家里，肖恩刚坐到沙发上，就看到电视上女儿被自己带走的新闻，但他很清楚那个人不是自己，监控也是伪造的。肖恩以为又是查理等人在搞事，他愤怒地冲出了门，来到查理的工作室，将查理痛揍了一顿，说到：“这么小的孩子，你们怎么下得了手？”肖恩询问女儿到底在哪里，却没有得到答案。这时加兰找到了肖恩，告诉肖恩他的女儿在自己手里，不过很安全，但是需要肖恩自己来交换女儿，才能平安回家。肖恩只能答应，但是必须要先见到女儿，确认她的安全才行。通过这一幕可以看到，加兰身后站着的黑人男子，正是之前出现在影像专家马库斯家里的神秘人。
这边，瑞秋也知道了孝恩女儿被带走的信息。他将帕克发现的公交车录像移到 U 盘，将 U 盘收入了米罐中，随后一路来到42号别墅，找到弗兰克。瑞秋表示，如果不在下午1点之前释放孝恩女儿，那么汉娜曾经上过公交车的视频就会被传到检察官办公室。对于瑞秋如此坚定的态度，三人也不好再次激怒他。老毛只好单独劝解瑞秋，如果没有纠正机构的存在，那么这个世界就会有很多恐怖分子逃脱法律的制裁，导致世界大乱。希望瑞秋能够体谅他们。瑞秋却答了一句：“为达目的不择手段。”这是施暴者的辩词。瑞秋的坚定超乎了老毛的预料，老毛也没有了办法。时间到了1点，独自坐在车里的帕克拿出了瑞秋备份过的 U 盘，准备上传视频，却发现磁盘已遭到破坏，无法上传。会议室里，加兰推门而入，表示想要给瑞秋看些东西。转过拐角走下楼梯，瑞秋发现这是一个机密办公室，他瞬间就明白了，这里正是纠正机构伦敦分部。来到一个屏幕前，看到的画面明显是监控视角画面中，一个男子低着头，正在坦白自己绑架汉娜的过程。声音打开，赫然是孝恩。加兰表示孝恩已经自首，坦白了自己的犯罪过程。瑞秋不敢相信，他以为这只是被篡改的视频。孝恩是清白的，他不可能自首。瑞秋开车迅速来到了警局，他看到了监控中的孝恩，看到了旁边站着的老毛。打开门，看到了坐在椅子上的孝恩。这是真的，孝恩真的自首了。瑞秋看着满脸伤痕的孝恩，问道：“为什么？他们究竟对你做了什么？”孝恩看了瑞秋一眼，没有说话，只是低下了头。瑞秋明白了，他是为了女儿。时间回到几个小时前，孝恩在黑人男子的带领下找到了自己的女儿。女儿没有受伤，正坐在地上听着旁边女人讲的故事。看见孝恩开门进来，女儿有些害怕，不敢上前亲热。孝恩接替了女人的位置，抱着女儿讲起了故事。故事讲完，弗兰克走了进来，告诉孝恩道：“你绑架汉娜不是有预谋的，只是因为战场精神后遗症，导致自己做出了不正常的行为。你的付出我们会永远铭记。”孝恩看着弗兰克，没有说话，但也没有拒绝，因为他想保护女儿。3天后，绑架案正式开始审理。孝恩走上法庭，这次他没有穿上军装。面对法官的询问，孝恩没有辩解，只说了一句：“我认罪。”随后看了一眼台下的瑞秋，离开了法庭。加兰走到瑞秋身边，正式邀请瑞秋加入纠正机构。在离开前说了一句话：“纠正录像不是假证据，相反，它是真实的，是重演的。”